下要来持续的开挖。那么呢，现在可以看到，包括说这个搜救犬哦，也进去还闻看看看有没有就这个生命迹象，而且呢，包括说刚刚哦，已经有两台失联的状况，包括其中一名是32岁的周。好，因为地方要。那现在可以看到消防队员他现在是在进行第二次的搜救，那其实第一次搜救是发现说里面刚刚就像你所说哈，这一次的地震是给花莲造成了很大的灾情，目前已经有了云翠大楼，它现在我们在画面中可以很清晰的看到这栋大楼呢是已经在有一个45度的一个倾斜，那么在从地震发生之后，大楼发生倾斜之后呢，有关的这个是就。